滚石摘星号，可以让大家看到就是整个过程。滚石这个大家庭，他们永远有对音乐的一种非常浪漫美好的 belief。 遇到什么样的状况，你都要坚持你自己想要的态度，还有坚持、义气跟创新。它就是一个音乐的传承嘛。滚石是看着我长大的，我也看着滚石长大。10月28号起，每周六晚间8点 ，TVBS 42台，《滚石摘星号》。问你想到了谁，轻轻锁眉，我的喜悲。Set a few soldiers， 思念最大的阵仗。慢慢的重换。一段秘密。哇，他的声音真的是很多细节。10月28号起，每周六晚间8点 ，TVBS 42台，《滚石摘星号》。